作为元件使用的电阻啊，由于在大多数情况下，导线的电阻会带来这个不利的影响啊，因为这个导线当中的电阻如果比较大的话，那么它就会消耗很多的电能，而产生所不需要的这个内能出来啊，就热能出来，散热发出过多的热量嘛，其实对于整个这个电器使用的环境来说都是没有利的啊，百害而无一利。所以说呢，人们在设计这个线路的时候，尽量使用的那些导线，尽可能的降低它的这个电阻啊。你比如说，用导电性能比较好的这个铜啊，甚至这个导电性能比较强的金啊、银啊，在电路当中经常使用。那么有些这个电子元器件啊，它需要这个一些这个导线电路当中的这个电阻稍微大一些，对于这个用电器来说是好的啊。有些时候它需要小一些，那么咱们设计电路的时候，设计的这个电阻都非常小。那如果咱们一些用电器需要这个电阻大的时候，那咱怎么办呢？也可以，所以后来人们就发明了这个电阻器当需要这个电路当中的电阻比较大的话，就给它接一个电阻器，串联一个电阻器，那么这个电路当中电阻不就大了吗？所以咱们有必要来研究一下这个电阻器。电阻器啊，因为它电阻器啊一般都做成这个近水圆柱形的这种形状当然也有不规则图形的但是它这种表面积很小，如果把这个电阻器的相关参数印到上面的话，印的质地很小，不便印，印的质地也很小，你也看不清。所以呢，人们就想了一个办法但是这些参数这个其他人员也必须看得到，也必须能够了解，怎么办呢？他就采用了色环表示法色环表示法，每一种颜色就代表一个特定的数一般情况下就是有5环的，有4环的有5环的，有4环的你像带有4环的带有4个色环的这种电阻器，它开始的第一个色环和第二个色环就表示这个电阻阻值的有效数值第3个色环表示倍乘数倍乘数不是咱们这个数学学的那个倍乘数不是咱们数学学的那个倍乘数倍乘数你比如说前2个色环代表有效数分别是1、2，那所以这个电阻有效数就1、2，然后倍乘它代表的那个数值是10的几次幂，比如它代表是1，就10的1次幂，2就10的2次幂。那如果它代表的是2，那就10的2次幂。那所以这个电阻器的阻值就是12乘以10的2次幂，那就是多少？1200欧1200欧。第4个环代表有误差就是你这个电阻它不可能说是1200欧就是1200欧，不可能的是吧？它肯定每种颜色都代表一个特定的阻值，因此可以通过计算色环数值总和得到电阻值。电阻上标明的电阻值仅适宜当处于20摄氏这种环境之中，它的电阻的大小。之所以有这种限制，是因为所有的这个材料电阻都会随着温度的变化而变化。当然，关于这个通过色环来计算电阻的这个视频我在其他的这个课程上曾经专门讲述过大家感兴趣的话，你可以翻找一下。好，第3 ，NTC 热敏电阻器。这个 NTC 的这种热敏电阻器呢，是非金属物质制成的电阻器它具有热敏感特性。什么意思呢？什么叫做热敏感特性呢？
但你想想这个热敏感，就是说一个人他对热很敏感的话，什么意思？那就是他别人遇到这种稍微热一点天气的话，没有什么反应，但是他热敏感的人一遇到这个稍微热的天就反应很强烈，是吧？很剧烈，这叫热敏感嘛。那这个店主他是热敏感的店主，根据这个人咱们类推一下，那这个店主肯定是一热啊，那他的组织就发生比较明显的变化啊，要么这个随着温度越来越高，电阻值就越来越大，或者随着温度越来越高，电阻值越来越小，是不是无非就这两种啊？那么这个 NTC 热敏电阻器是随着温度越来越高而变大还是降低呢？咱们来看一下啊，它 NTC 热敏电阻器是非金属物质制成的电阻器，说明不是由金属组成的。这种电阻器具有热敏感的特性，因此称为是热敏电阻器。NTC 它表示的意思就是负温度系数，即阻值随温度的升高而降低，就是温度越高，它阻值反而变小了。那个 NTC 它其实是英文字母的英文的书写啊，它的全称就是 Negative Temperature Coefficient 啊 ，Coefficient。Negative 就是负的 ，temperature 就是这个温度 ，coefficient 就是系数啊，就是负温度系数啊，就是随着温度的升高反而降低，电阻值降低了。NTC 热敏电阻器在汽车上有着非常广泛的应用啊，特别用于那个传感器上啊，好多用的都有啊。当然了，这个传感器随着技术的不断革新啊，这个传感器用这个热敏电阻的这个地方也越来越少了，因为它的这个灵敏性啊，肯定不如那种其他的这种电子设备，它灵敏性强。例如在这个冷却液、进气、车内和车外温度这些地方都用到了这个热敏电阻器。另外，除了刚才咱们说的这个负温度系数热敏电阻器，那有没有正温度系数热敏电阻器呢？啊，就是随着温度的升高而升高呢？啊，当然也是存在的。它的名字就叫做 PTC 热敏电阻器。这个 PTC 热敏电阻器，它和 NTC 热敏电阻器是不一样的。它是随着温度的，它的阻值是随着温度的增加而增高，因此这种热敏电阻器称为是正温度系数热敏电阻器。这表示电阻器在低温条件下比高温条件下能够更好的导电。它的全写就是 positive temperature coefficient。positive 就是正的意思嘛，正温度系数啊。刚才那个 negative 是负温度系数。PTC 热敏电阻器在汽车中用作空调系统、风扇、电动机的过载保护电路啊。你看啊，当这个温度升高的时候，它阻值也变大，它可以用来控制车外后视镜内的加热电流。例如 PTC 热敏电阻器来监控燃油储备量，车外后视镜内加热啊，都用到这种电阻器。大家你看，这是热敏电阻器用作温度传感器的示意图。这有一个电源，这有个电源给这个热敏电阻器通过电流啊，通过电流。当这个温度升高的时候，那么这个阻值就发生变化。发生变化的时候，这个电流表就能显示出它电流的变化。那这个电流变化就可以来指示这个热敏电阻器所在的这个环境的温度的变化，是不是啊？这是热敏电阻器的一个应用。
然后后视镜加热。你看啊，这是电源对这个后视镜进行加热，加热。当加热到一定程度，不能一直让这个后视镜越来越热。如果你热太狠了，后视镜的外壳就是塑料的，热太狠了都把后视镜塑料壳都给它烧化了，那能行吗？肯定不行，是不是？所以要对这个电流进行一下限制，用谁来限制？就是用这个 PTC 热敏电阻器限制。咱你想想，随着这个后视镜加热温度越来越高的情况下，把这个热敏电阻器和这个加热器靠近装到一块儿去。如果这个温度越来越高，这个阻值它也会越来越高，阻值越来越高，那么流经这个热敏电阻器的电流是不是越来越小啊？因为电压一定的强压，阻值越大，电流越小，根据那个欧姆定律嘛，是吧？电压 U 等于 I/R。你看，电压一定，电阻越大，电流就会越小，电阻电流它们之间成反比例。好，这就是用这个热敏电阻器来控制这后视镜加热这样一种电路图。我想每一个同学都已经弄明白了，是吧？很简单。除了这个热敏电阻器之外它还有 LDR 光敏电阻器。这光敏电阻器什么意思？我就不说，大家你可以用那个热敏电阻器来类比一下。热敏电阻器它就对这个热反应变化比较敏感，那光敏呢，肯定就对光这个电阻器的阻值对这光变化比较敏感，是不是？一说到这里，可能有些人就想到了这个手机屏幕当这个处于这个室外光亮比较高的话，这个手机屏幕它也跟着它的光亮越来越亮，那就是不知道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你想想，你这个时候你是不是就想到了这种热敏电阻器？如果有光敏电阻器，如果有光敏电阻器，是不是就可以实现不是特别智能了，是吧？要不是显得高深莫测一样。还有一个路灯，你看白天它不亮，晚上它都亮，为什么？那你给它加一个光敏电阻器就 OK 了，是吧？当然这是只是咱们的猜想具体是不是这样，实际这样去设置的，咱们也不知道那只有通过不断的学习，到时候咱们真的有可能要讲到这个路灯，要讲到这个手机的屏幕它亮度的变化，是吧？到时候再给大家讲，讲完之后大家可能会更明白。光敏电阻器在这个汽车上主要用于这个车内后视镜自动防眩。两个 LDR 光敏电阻器可以同时测量这个向行驶方向的入射光线和向其他方向的入射光线，并对它们进行比较这是光敏电阻器它的一个应用。好，关于电阻器呢，咱们暂时就讲到这里。